小哈，你怎么可能那么聪明？我跟你说，我真的觉得不是我聪明，他们很笨。我真的没有很笨。好呆这个名号。他们很笨，我正转再反转就不晕啊，这有什么难啊？真奇怪。少维哥被你智商压制。他很笨，我跟你讲，少维哥很笨。少维哥，我想以前踢足球，不是说踢足球很笨，是说你早操工还被这样美丽吗？要不然现在是招不起。我们家儿子了。